你抓到一只，拿去玩吧。爷爷，你真棒！小宝，你躲在树后面，爷爷不喊你，千万别出来。嘘，爷爷马上就回来。哎，大人，小心！大人，大人！什么人？装神弄鬼！哼，就凭这两只小鬼，看我不活劈了你们！我杀光你们！狄大人，赵姬、王叔、李图、程不疑、公孙诡5位大臣，有的被那蛟龙致死，有的被水妖拖进河里溺死，有的被狐妖迷了心智自杀了，还有个被那无脸人戳穿了身体。
而且据说，他们在被杀之前都疯了。我刚刚在程不疑、李图、王叔三位大人的案发现场发现了这种粉末。幸存的目击者说，案发时他们都听到了诡异的声音。狄大人，现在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你能不能想想办法，救救我们家大人，别管这些事情了。文尸的情况是怎么样的？皇上命严大人拂袖太液池，昨夜完工之时，我也在现场。皇后赐了严大人一杯酒。严爱卿重修太液池，辛苦了。臣乃是尽了微薄之力。赐严大人秋露琼浆一卷。谢皇上皇后赐酒。3天后，天狗十月将产生巨大的潮汐之力，渭河水会倒灌进太液池，到那时，太液池将会如江似海，一派滔滔美景啊！有劳严卿家了。报！皇上、皇后、赵姬、王叔、李图、程不疑、公孙轨被杀了。哼！皇上息怒。查出凶手了吗？回皇上，据目击者说是妖孽所为。严厉本胆敢刺王杀驾，就地处决。慢，皇上，此人神志不清，必有同党，先押大理寺天牢，待查明真相，再杀不迟。当时可有犯人想起？有，严大人喝完酒之后面露妖气，那杯酒肯定有问题。你怀疑皇后？被杀的这5名大人，都是反对立后的大臣，包括严大人。这未免也太巧合了吧？严大人是不是中计了？救出严大人，一切就都水落石出了。哎，你去哪？救人。这。要杀大臣，杀皇后，你们还有没有同伙？跟我没关系。我喝了那杯酒之后，就什么也不知道了。信口胡言！继续打。简安，慢点，不要出纰漏。是，大人。什么人？严大人呢？我刚提拔回来，我不清楚。不说实情，我要你的命！严大人装死逃跑了。大人，有人监狱！
是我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什么时候到的长安？我刚到，我先帮你疗伤。大人，我先带你去拿药吧。刺伤你的是什么人？皇后入宫前的家臣来意，现在是后宫禁卫头领。他奉皇后命，一直在大理寺亲自审问严大人。为什么要劫狱？我要找严大人查清楚真相。你想的太简单了，水至清则无鱼，你懂吗？我不懂，我只知道我爹不能白死，必须揪出严大人揭穿皇后的阴谋。你爹是我的恩人，真相需要时间。你要相信我。我相信。你来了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酒来。当时可有饭宴响起？没什么印象了。有什么发现吗？暂时没有。我爹死后，大理寺的人勘验后就把我爹的尸体抬走了，就连告别都很匆忙。放心，我有办法。我先去会个朋友。那你小心点。有人来过了。
塔劳恩师的伏地咒是吗？新酿的桃花醉，各位今天有口福了，每个人都要来上一杯，不醉不归啊！好好，娘酒最好喝了，娘爽下。来，每个人都有，来。哎，好哥，先。哟，客官来了，里面请，上座。老板娘，你这里有妖气。老板娘，你这里真的有妖气？放你娘的春秋屁！哪里有妖？临兵斗者，皆阵列在前。宇宙洪荒，正道苍苍。静如日月，妖尽妖亡。信。降妖符果然厉害。有两下子。我也要。来，我也要。你的。哎，别抢！哎，来，别靠枪！来。大师，你这本事什么时候能教给我呀？吃饭的家伙能随便教吗？老板，3碗馄饨。好嘞。狄仁杰。兄弟，好久不见。坐。老板，再来碗馄饨。好嘞。这顿我请。你为什么宁可坑蒙拐骗，也不愿意来找我？你都看到了，为了吃饭嘛。可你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。哎，别说这个。哎，你是因为武大臣被杀一案来查案的吧？是。得请你帮忙。我？你不是会捉妖吗？吃。这是我在五位大人的案发现场发现的，当时有泛音响起，极为怪异。我怀疑是换药一类的东西。在4年酒馆，我撒的白粉就是换药陀螺。这怎么有换药鬼香的气味？鬼香？这种换药是西域独有的一种毒菇中提取而来的，药效猛烈，人一旦吸进体内，就会将身边人幻想成各种妖魔鬼怪，从而性情大变。西域换药。你故意放出严厉本领，为了找到不女仆的下落。现在人呢？图呢？皇后息怒，属下定会将他抓回来。找不回来就不要回来了。是。如意，跟着他。没有找到严大人用过的酒泉，我托人问了，那就没办法判断严大人是否中了换药了。对，这就是严大人的官府。
怪在，大人。纸上写的这些都是严大人有可能落脚的地方，你去找找看。我马上去办。那我去黑市查鬼乡的线索。我也去找。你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哟，打发叫花子呢？这只是定钱。你这店里每天人来人往的，只要帮我查到那个卖鬼香的，我保你生意兴隆，日进斗金。就凭你，别把牛皮吹爆了，炸死自己。老板娘，你还真别门缝里看人，把人看扁了。我兄弟堂堂6品，他未来老丈人更是官高1品，身边全是达官贵人，到时候随便一句话，把人带到你店里来吃喝拉撒，你这生意想不红火都很难。此话当真？我杨卢说话，一口唾沫一颗钉。我观察下来，应该不是妖所为。为什么都少了一根手指？凶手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小妖杀人屈指，应该是跟5位大人有切齿深仇才对。我去找皇后。当初先帝听信术士的话，说皇后脑后有反骨，会篡夺天下，而5位大臣都对先帝忠心耿耿，一直反对李后，也是尽职所在。可5位大人并没有马上上书废后，皇后能恨他们到这种地步吗？那还会是谁？杀人屈指充满了仪式感，这5位大人身上肯定还有其他的共同点。你是想查看他们的档案吧？文书院的院成是你爹的一个学生。走。5位大人都曾就职在大理寺不良局，都做过掌管律法、逮捕段誉的差事。档案上说，3年前我爹在刑部曾与其他4位大人共事，并联手抓获了江洋大盗刘三郎。3年前，刘三郎、刘弼父子2人在判了斩刑后，杀死狱卒越狱逃亡，后在怀真坊遭遇围捕官兵。
隔壁被杀，刘三郎带着儿子的长命银锁逃去了西域。刘三郎杀人举止这就对上了。要真是刘三郎，他是如何操控妖魔鬼怪的？要是皇后，就能操控得了吗？当年的不良局副帅顾远，当时抱病在家，虽未直接参与抓捕行动，可围捕方案却是他一手策划的。他现在是大理寺卿，家眷老小都在洛阳，而他吃住办案，几乎全在戒备森严的大理寺处。你是说，要是顾远再有不测，那真凶就是刘三郎无疑了。什么人？在下汴州判佐狄仁杰，拜见顾源顾大人。顾大人去樊州办案，还没回来。顾大人，当年刘三郎父子的案子不必多言，刘备埋在明德门外乱坟岗。刘三郎一伙人中，还有个叫铜锤的结义兄弟漏网。卷宗只记载了刘三郎逃跑，并没有记载还有铜锤这个人。是你们故意隐瞒了这件事？只有我们六大臣知道铜锤的来历，在我们的围剿中，他从来就没出现，我们根本不知道他的长相。一旦上报，我们只会官微不报。顾大人，顾大人，顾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！我爹被杀后无职俱在，我们当时在舞房的时候，已经没有手指了。有人在混淆视听。是来意。丫鬟说，杀我爹的凶手手上的兵器不是长剑，而是唐刀，脚上穿的是官靴。公孙大人身上的伤口也和其他4位大人不同。还有，鬼香只在砖缝中，并没有散落四周，是人为放上去的。是皇后指使来意干的。只能确定来意去过舞房。事到如今，你为什么还是不信我？好，不用你查了，后面我自己查清楚。叫你不要心急，你为何不听我的？走。
既然来了，就都别想走。如意查到你背着本宫做了很多事，本宫特意来问问你。看来眼下这些事都是真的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别演戏了，今天你们两个我一起杀！公孙玉，你如此行事只会让天下大乱，这绝对不是你爹想要看到的。当初你一直在监视五位大人，亲眼看到赵姬等4位大臣被杀，所以你鱼目混珠，模仿妖孽的手段杀死了公孙大人。狄仁杰，他只是个傀儡人，真正的凶手无需动手。你要有证据可以推翻我。如意，你是谁？在下边州判佐狄仁杰。有情有义，看来当初严厉本公孙鬼没看错人。哦，偷腰牌闯大理寺舞房的也是你吧？是我。他刺杀本宫，应当灭九族。公孙玉复仇心切，一时心急，请皇后恕罪。在下可以找出严大人，并查出5位大臣的死因，抓出凶手，将功补过。好，本宫给你3天时间，3天内你要查不出，3天内查不出，臣替公孙玉去死。你要能查出真相，本宫就交出杀害公孙鬼的凶手。来意，交出你的大内腰牌。本宫赐你腰牌，一定要查出真相。谢皇后。你不该跟皇后打赌，我自己闯的祸我自己可以解决。我怎么可能置你于不顾？都是我不好，是我拖累你了。放心吧，离水落石出不远了。我想让你活着回去。我们要一起活着走下去。那接下来应该怎么办？该请严大人出来了。你知道他在哪儿？严大人，你怎么躲在这里？恩师送出的官符上有各种草药混杂在一起的特殊的气味。之前公孙姑娘负伤，我来帮她取过药，
熟悉这里的味道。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有所发现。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因为藏在这里更安全一些。恩师诈死是如何逃出大理寺的？是狱卒请安到的吗？大人，我已买通仵作和狱官，还请大人配合我称得了鼠疫，然后猝死。这样，等他们让我将大人运出焚烧之时，我将大人藏在我家中。你为何帮我？仰慕大人圣明，相信大人定是清白的。他以仰慕之名将我救出大牢，但是一个小小狱卒，哪来的能耐可以瞒天过海？这背后肯定有个大圈套。于是，我就趁机从他的手里逃了出来。恩师没事就好。有回过府上吗？我去过，房内已被翻得面目全非了。他们到底要找些什么呢？一定是喜欢大人的画作，等伤好些，恩师再多画几幅。是吗？这个我倒没想过。哎，接下来你们准备怎么做？我和公孙玉去刘弼的坟头看看，杨卢继续追查鬼乡的线索。我留下来保护严大人。这说明来意和刘三郎没有勾结。3年了，坟土不减，寸草不生，难道是刘三郎在打理吗？看情形，这座坟打理了不是1年半载了。而卷宗里记载，刘三郎逃去西域，而他要回来报仇，也肯定是瞅准了各种时机，不然风险太大。所以，打理刘弼之坟的人，另有他人。那就是铜锤。可怎样才能找出这个人呢？但愿杨璐能通过鬼乡查到什么线索。我查到了，胡人图勒，外号胡豪，跟他老婆胡洁垄断了黑市所有还阳生意，也只有他们能弄到鬼乡。而就在1个月前，有人花高价买光了他们所有的存货。他们，我知道你想问什么。他们人在西市月仙胭脂店。
我还想偷袭我，想太多了。关公面前耍大刀啊！怎么了？主乐，他是死是活你自己选。不打了，不打！我娘子命要紧呐！是谁买光了鬼香？是一个叫童锤的人。长什么样？我只记得他额前有一道白发，在右眼上有一道伤疤。回去保护严大人。说吧，顾念图在哪儿？你不说也无妨，我早已在你书房中找到了太液池水道机关图，到时候水漫长安，有无顾念图也不重要。不过呢，你若愿意说出顾念图藏在什么地方，我念在主仆一场的份上，姑且能饶你一条狗命。笑话，长安都没了，老夫苟活于这世上有何意义？当初你报信给我，就是想利用我揪出严大人，渔翁得利，从严大人身上拿到你想要的。几位大人的死，根本就没有你说的那样耸人听闻。目击者只不过是中了幻药，所以才看到几位大人是被妖所杀。还有，你就是利用站在严大人身边的便利，将鬼香投进了他的酒中。只可惜，严立本刺杀皇帝没有成功，没有挑起皇帝和皇后的矛盾。你这样做，就不怕朝廷缉拿你？你知道吗？最危险的地方最安全。刘三郎在哪里？严大人，来，严大人受惊了。他们为什么都想要不撵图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在说些什么？为师不清楚。我几次暗示过你，你也是个聪明人，
很清楚刘次郎渡鬼来意不会无缘无故的想要一幅图，杀人谜团跟这幅图肯定有关系。而且你也找过这幅图。你们回答我啊！绘制的图纸不见了。什么图纸？太液池水道机关的图纸。明日前，明德门外乱坟岗，所有坟冢将全部铲除。此地归朝廷所用。这事我也才知道，上面说归朝廷所用。狄仁杰，用铲除坟冢这招，不就是想引我出来？你们自认为自己很聪明，但却露出马脚，我却请君入瓮。现在我义兄刘三郎正带着妖兵等在渭河边上。他们要图纸干什么？今天二更就会天狗10月，渭河潮涌，于是我就设立了水道，将太液池直连渭河，待其潮涌之时，机关开启，渭河之水将在巨大的潮汐作用力下涌进水道，填满太液池。到时候皇上皇后、满朝文武都会来此观看。狄仁杰，皇帝和皇后就要一命呜呼了，到时候长安必定大乱。
爱给你看，真漂亮。如此盛宴，少了我，怎么有意思？我盛世长安，岂能容你们这些妖魔孽障？阿姨，让你失望了。站住！皇后刺杀那妖牌，入宫查案。
警卫，在，保护皇后先撤。臣妾陪着你，哪也不去。把他们拖在这里，消灭干净，免得他们出宫祸害百姓。是。他们不是妖，只是被施了幻术、被梵音控制的人而已。你去搜古月，扰乱他们的尸体。好。怎么是你？跟踪富贵的是来意跟公孙玉，我是专门来这里招呼你的。为什么救我？相比之下，朝廷更需要的是你。你可曾想过，子虚或是有去误会？无论身处朝堂还是江湖，你我都有要舍命保护的人。公孙玉，我一定会让他活着回来。我杀了公孙大人，一面抵一面，你活着，狄仁杰也才会尽心为朝廷效力。他比我重要。这是我做皇后家臣时的名牌，凡你转交给他，就说来意不能再为他尽忠了。我之前杀公孙大人，皇后之前却是并不知情。你是这只长命银锁应该是刘弼的遗物吧？可惜你的幻身上没有。狄仁杰，我会记住你的。退下吧。他是狄仁杰。你救驾有功，平身。谢皇上皇后。微臣尽职责本分而已。你喜欢的那个姑娘，我不追究了。
谢皇后。可是阎立本和他的不辇图还没有解决，你替本宫好好问问阎大人，让他仔细想想该怎么做。穿这身衣服也不容易啊。把图给我。当年先帝听从术士之言，为当朝皇上立下遗诏，不许他立武氏为皇后，又怕把遗诏毁掉，于是就把它藏在了我的不辇图中，命我带出宫去，并且嘱咐我，一旦知道武则天被封皇后，就拿出遗诏废后，甚至还要将她除掉。那你为何迟迟不拿出来？当初立后你要把不辇图交出来，我爹他们就不会死。我是先帝的亲信，不拿出遗诏，我是为了保太平。朝堂上下废后必定引起血雨纷争，最终遭殃的还是黎民百姓。这也是你爹他们不愿看到的。我爹生前和4位大臣忠于朝廷，无论世事如何变迁，诏书都应公布于世。我不能违背父命，而你也应该遵从先皇遗命。你得到此诏，不就是为了置皇后于死地吗？她不是个好皇后，多少人因为她死了。刚才在太液池看到皇上和皇后一起领微卜局拖住柳三郎，他心里装的什么，你能看明白吗？我们在汴州出事，你说汴州好不过长安，问我何时回来，我说我一直都在，因为它不只是一座城。可我爹不该死。如果你执着于公孙大人的死不放，心中就会生恶，这和刘三郎有什么差别？长安乱，则国乱。我和公孙大人都不是保某一人生死，而是保整个朝堂。这一点都不懂吗？要是人人都像你，长安谁爱？家国百姓谁爱？这世上只有忍辱负重，没有快意恩仇。这话你录着，要是哪一天见皇后不把家国百姓放在心上，再拿出来也不迟。
交给皇后吧。这是来意的名牌。哎，我帮你。干什么啊？行啊，什么意思？我很丑吗？哎，表个白很难吗？你俩这样我看着都累。她是烈女，她不会主动的，你还是……你帮我嘱咐她，把我带来的副饼赶紧吃了，再留就坏了。哦，好。走开！公孙月，狄仁杰让你吃饼，现在就吃啊！吃饼？是你失去所有，但还有我。你若一时不领情，我陪你受一世。好了，都开始干活吧！把我们大理寺3年前有关刘三郎案的所有卷宗给我调出来。当年刘三郎为何轻而易举的逃跑？给我查！狄大人，刘三郎的尸体不见了。他身后还有一